原标题：我荷枪建国后就从我军退役，为啥直到90年代才彻底被我国淘汰？在抗战题材的电视剧中，驳壳枪是出镜率最高的手枪。这种手枪的正式名称实际上是毛瑟军用手枪，是毛瑟军工厂在1896年设计生产的一种手枪。它在外国其实并不出名，但是在中国却威名远扬，人们还给了取了很多外号，盒子炮、快慢机等。这种手枪甚至在我国被用到了上个世纪90年代呢。驳壳枪是实际上最早出现的一种自动手枪之一，它能够一下子装填20发子弹，射击速度为900发分钟，有效射程为50至150米之间。这把手枪有着众多优点：威力大，使用方便，在世界各国都有广泛使用，尤其是在抗战时期大显神威，被广大中国老百姓所熟知。在当时的八路军和游击队员眼里，能够拿上一把驳壳枪就非常满足了。这把枪还能够代表身份地位，很多中国军队士官一般都配备这种手枪，我军从红军时期一直到建国后都大量装备了这种手枪，无论是士兵还是军官都非常喜欢使用这种手枪。当然了，这把手枪毕竟是19世纪的产物，随着时代的发展，它的射速和火力都不能满足军队需要了。在抗美援朝战争结束之后，我军便退役了驳壳枪。然而这些老古董的手枪并未彻底退出历史舞台，这些被军队淘汰的驳壳枪全都配发了全国各地的民兵以及警察。中国地大物博，要给民兵和警察配发新型号的手枪也是一大笔开销。当时我国政府非常缺点，民兵和警察对于手枪的要求不高，就只能凑合着先使用驳壳枪。一直到了上个世纪90年代。